保温杯因为杯口狭窄，内部的结构深，手没有办法伸去清洗，经常让人头痛，对不对？特别是像这样子小孩子的杯子，杯底和内部死角容易受到一些细菌的滋生，或者是咖啡的渍。但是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招保姆阿姨教我的一个非常好的巧灭清洁方法，不仅操作起来比较简单实用，而且不会伤害杯体，省时又省力的。我们先取一点家里的玉米粒儿，这个玉米就是大颗的玉米粒儿，然后压成小的玉米粒儿，不需要太多，大约是10克的样子就好。我们先把玉米粒儿倒入我们的保温杯中，接着再倒入适量的温水，大约是30度的温水，这样的水温刚刚好。我们再盖上盖子，水不要太多，大约是1半的水量杯子就可以。像这个样子，我们再来可以放一点洗洁精，能够有效的瓦解我们杯子内部的油脂，还有茶渍、咖啡的污垢，能够产生非常丰富的细腻的泡沫，可以增强了我们的清洁能力的。像这个样子，我们把盖子盖紧，我们向上上下反复左右的来回的摇晃大约是3分钟的时间。整个过程中你就能够听到清晰可见的我们的玉米粒儿在水中的跳跃感，碰撞了我们杯壁的沙沙声音，仿佛就是特别好的一次清洗，对不对？像这样子加入了玉米粒儿清洗，再加入一点洗洁精，在泡沫的包裹下面，能够全方位的摩擦每一个难以触及的角落，从杯口下方的一些螺纹的地方，到我们弧形过渡的肩部，直到最深处的杯底盲区，无一点遗漏的地方。随着剧烈的晃动，原本顽固粘附在不锈钢内上的丸子开始酸动，那么就会脱落。茶碱沉淀与沉淀水垢在物理的冲击下面，化学去污的双重作用，逐渐的去瓦解成了细小的颗粒的。那么泡沫呢，会在旋沫中不停的去晃动，大约摇晃了3-4分钟，我们就可以打开杯盖子，倒出浑浊的污水。你就会发现水是比较黄的，因为有一些黄渍。那么呢，再用清水来回的反复的冲洗，大约冲洗5到6遍，确保里面没有任何的玉米粒儿，也没有任何的泡沫，直至洗至我们的水变清，杯子里面没有任何的脏东西。阳光下可以通过了暴晒，再把杯子像是消毒一样就可以。这个时候清洗过的杯子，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能够清楚的照到人。令人惊喜的是，杯子也没有任何的异味儿，无论是陈年的茶渍、咖啡的焦香，还是蜜蜂的滋生的闷味儿，在这场美丽的风暴当中的一并驱散，只会留下了清新自然的气息的。保温杯是每家每户冬天的必需品，无论是大人小孩子都要用保温杯。保温杯在日常饮水的过程中，就能够直接的获取我们的健康。面对很多的保温杯，我们要慧眼识珠，选出真正值得信赖的那一款保温杯的。今天分享几招挑选保温杯的方法吧。第一招就是我们看材质中心的核心，内胆材质应该选择食品级的304或者是316不锈钢的。304不锈钢抗腐蚀性强，适用于日常的盛装热水、茶水或者是咖啡，是绝大多数优质保温杯的标准选择。而316不锈钢则在此基础上进一步提升了耐酸碱性与我们的抗高温的性能，特别适合我们频繁盛一些果汁、碳酸饮料或者是药汤的人群，堪称医用级的安全标准。切勿选购标识不清、没有任何材质、价格低廉的产品，以防使用了201的不锈钢这类的重金属的材质，长期使用可能会危害身体的健康的。2. 保温杯的性能需科学的验证。真正出色的保温杯应在常温环境下实现了12个小时的保热，24个小时
保冷的基本水准。选购时可查看产品是否标注具体的体温测试条件的，如使水温90度或者是95度温度，静置12个小时之后，水温呢也是一样比较热。部分高端的品牌会提供了第三方的检测报告，更具有可信度，并且真空层次工艺至关重要的，采用一次性成型无缝袖真空的一些内胆，可以有效的防止气体的渗透，确保保温时效能够稳定，也避免了越用不保温的尴尬。3. 密封性决定了实用性的。一个优秀的保温杯必须具备了多重密封的结构，包括了密封硅胶圈或者是螺纹压合设计，防漏杯盖与我们的自动闭合。测试的方法比较简单，装满水之后，我们倒置摇晃或者单手甩动，没有任何的滴水。对于我们通勤的人来说，家长来说，孩子来说，每天都要带一些工具、包包、书本，那么呢，密封的杯子比较至关重要，不会洒落一些汁水。第4，容量与重量需平衡的需求，常规在350 ml 或者是50 ml、500 ml，日常生活中、上学、办公都是比较适合的。容量比较大，重量就比较重的，特别是装满水之后，所以我们应该大约是500 ml 就可以，不需要太大的保温杯。5. 杯口设计影响了我们的体验感，宽口杯便于是清洗，加冰水冲泡饮水，也兼容大多数的绿茶。那么窄口更利于保温的，饮用时不易洒出来，适合了边走边喝的。近年来流行的直饮口密封滑盖设计，并兼顾了便携与我们的防漏，也会成为了都市人群的新宠。若有泡茶、冲奶的需求，还能够选择配有内置茶格，或者是我们拆卸滤网的型号，实现了一壶多用的方法。6. 外观与细节的体质品质，优质保温杯常采用了磨砂的喷涂，我们采用抛光工艺，手感细腻，也是不沾指纹，耐磨、耐刮，杯身呢清晰，无任何的刺激味道。同时可以关注底部是否有防滑垫，是否佩戴了车载杯架，是否支持我们的杯套或者是带背阔等细节的设计。这些看似微不足道的小处，往往决定了长期使用的舒适度与耐用性的。好了，今天的小视频分享到这里。清洗保温杯的方法，挑选保温杯的技巧，朋友们都学会了没有？方法比较简单实用的，喜欢的话可以试一试哦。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感谢您的支持和喜欢，我们明天视频再见。